我正趁着小雨在车顶擦太阳能板，雨越来越大，我赶紧扔了抹布就往天窗跑。车子还在充电桩上充着电，万一因为进水而短路，那就太危险了。鞋子都没来得及穿，我就冲出来拔了充电枪，然后再把充电线收进后备箱里，最后还得把房车的地线接上，这样就彻底安全了。这回身上是没淋湿，但是我这大脚印也太魔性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先去卫生间把脚洗干净，再把我这魔性的大脚印都清理了。虽说海南的冬天不太冷，但是下雨之后还是凉飕飕的。下雨天我也懒得到户外做饭了，就随便点个外卖吃2口。吃完饭我准备把车开走，毕竟下雨天在充电站待着，也不知道安不安全。